Leo 聊四季，天天流星。大家好，我是 Leo。 今天来看玛丽人对上伯格蒂人，这场比赛是无法预期的冲突。那这个比赛呢，是谁的一方城镇中心哦？这个初始的城镇中心被拆掉，谁就输了。所以呢，这场比赛呢，前期哦，通常都会打一个快攻，不然就是打一个速地打法哈，会比较有优势一点。因为帝王时代有巨型投石机，拆 TC 也很快啊。好，那先来介绍一下文明的部分。OK， 你们看到玛丽人 Viper 是选择了玛丽。OK， 那玛丽人呢，他的打法比较偏向于骑兵单位啊，但是他的步兵呢，每升级一个时代时哦，远防都会加一点哦，所以他的步兵哦是很耐抗箭矢的。那玛丽人呢，虽然他有强弩，但没有三级射，也有拇指环，所以是有点尴尬的。到底要不要用玛丽的强弩呢？其实很吃状况的。我们频道中有几次哦，职业选手有用过玛丽强弩，用起来是有点微妙微妙的感觉啊。最后那场比赛也是输掉了，所以玛丽人还是要主轴走这个骑兵路线哦，会比较适合一点。好，那接下来看一下伯格蒂人。伯格蒂人最大的特色呢，是他可以提前一个时代升级经济科技。一级农、一级木，还有这个轮轴技术都可以提前一个时代就研发，而且还有这个折扣减免。所以伯格蒂人呢，他的打法会比较偏向于精细型打法，开农型。强军师来说，对他不是很吃香。到了帝王时代之后呢，有这个速成游侠，还有这个火枪、火炮的伤害增加，所以伯格蒂人是属于一个大后期的文明哦。但是他在城堡时代时的压制力也是非常足够的哦。城堡时代有这个重装骑士哦，可以升级哦，所以跟对方的骑士打起来哦，直接升级重装骑士，还免费送你两攻伤害，所以伯格蒂人城堡时代也是非常难缠的一个文明哦。好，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两间封建时代会怎么打。这场比赛呢是藏身之处哦。那藏身之处的打法会很容易出现快攻，所以我们前期要来观察两边有没有挖石头，或是做一个前线的一个侦察，或是搞一个野外军营射箭场的打法。而且这个藏身之处两边靠得十分接近了，稍微走无效就到敌人家了，所以这边可以预见啊，很有可能两边会打一个快攻类型的。但是严格讲起来，这边打快攻哦，伯格蒂人是非常不吃香的。那玛丽人这边呢，拥有这个挖金的加成效果，所以打这个工兵塔公共战术是可以考虑的。但是他有挖金加成情况下，其实也可以走一个买卖的速地打法。所以这边就要来看一下 Viper 的路线是什么。那如果 Viper 是走一个速地打法，那应该也不用太担心伯格蒂人这边会走一个快攻路线哦，因为伯格蒂人本身就是一个经济型的玩法哈，刚刚有提到哈，所以伯格蒂人这边塔套不知道会不会被玛丽 Viper 这边牵着鼻子走啊，就来看一下。OK， 伯格蒂人这边是捕下了非常多的村民，这里是继续选择吃犀牛啊，还有把这个野味呢全部吃光了。哎，刚刚没有看到这个野味是不是在外面的哈？那在这张地图来说呢，如果野味在外面的话，啊，这个就要把这个羊哦，或是羊放在这个位置，然后你就要把路推进来哈，推，好，印象中的话应该都是，但不知道比赛地图啊，这个野味是不是在外面哈？好，那塔套这边是点下了一级伐木，这边是先点下封建时代，再点下一级伐木。那这时候一级农田也要顺便点吗？那以伯格蒂人来说，他有一些特别的打法，就是他也有选择不点一级农的打法，然后先撒农田，然后升到城堡时代，再去点下一级农、一级、二级农这样子，直接让农田在第二次轮耕时获得这个农田加成。这个我觉得算是蛮有想法，不过那个时候是因为前期哦是阿拉伯，然后大家在打快攻的情况下、被迫撒田了、所以应该在长胜之处是不会看到这种不点一级农田的打法啊。这时候应该该点的时候还是要点。好，那塔套这边是打一个18P， 算是蛮快上封建时代的、但是这边也不是一个直程配置，所以这边是要出兵稍微侦察打一下吗？好 ，Viper 这边是决定不点一级农啊，
也没有点一级伐木，这边是要直城吗？哇，结果 Viper 这边是点不点一龙一木的啊。那塔刀这边是选择18批上封建时代，是为了要点二农二木，然后来撒农田。OK， 那塔刀这边的流程是比较特别的，不是直城套路，而是走一个经济流，真的是纯经济流打法。二农二木直接点下之后，这个工作效率就会比 Viper 好上很多。那 Viper 这边呢是决定打25批升级方式。25+2，那这很有可能是要来打一个城堡时代。好，城堡时代，然后转保兵吗？但他这个打法是25+2，然后升城堡时代，然后再加二速地，好像有机会。以这个资源量来说的话，是有可能的，而且没有点一农一木，所以省下来的肉类是非常多的。那这边马里奥挖金加成，待会再出现的两金再去补下，然后这里黄金补到8到9个人或10个人，去化金矿，然后再补个4级做个买卖，好，这样升帝王其实就很快喽。OK， 对 ，Viper 这个经济配置绝对是不寻常的。有常看我们频道的观众应该有注意到，这个不点一农一木的 Viper 肯定是有鬼的。那塔刀这边的打法算是偏正常，而且是有技巧性的。速上封建时代让 Viper 有点压力，被迫一定要去侦查看一下塔刀这边是打什么样打法。但是他的打法应该也是被 Viper 给预测到了，勃艮第人打偏农的情况下还是比较多的，即使是急速升封建时代也不会打强军事，虽然还是会有打强军事的情况，但是是偏少。好，那 Viper 这边是点下了兵工厂跟市集，然后两个人挖金，待会就来点城堡时代。那如果他这边要速地的话，农田要撒很多，而且还要存一些木头，去点这个大学跟修道院，而且农田也要撒一些肉会非常不够。好，这边 Viper 是有挖石头，这边应该是要来盖堡。很有可能这边为了盖堡，然后把所有的木头拿去投资在农田上吗？这样才有可能速地。但是这边又回头投资了一级伐木跟一级农田，这我就看不懂了。Viper 到底想干嘛呢？如果他这边点一级伐木，点一级农田的话，那就不是速地了，因为这个肯定速不上去。就算他没有点了，也速不上去啊。好，那这边可能是打一个正常的直城配置啊。但说正常感觉也不是很正常啊，感觉还是有点微妙啊。OK， 点一下一级伐木，待会升城堡时代。二级伐木有可能会先下吗？但是现在塔炮这边急速升风的关系，二农二木都已经有了，农田都是吃到最舒服的，伐木也是。好，这边升城堡时代其实也没相差多远，只差了1分半的时间。时间上来说，塔炮这边还没有输。如果 Viper 这边是先赶快补下帝王时代的话，塔涛这边可能不能浓太久，也不能开 TC。在这场系列赛里面大家打单 TC 的几率是非常高的，别人谁开浓就很有可能会被对方保推然后直接压宝压在脸上就输掉了比赛不然就是要多出一点兵去给对方更大压力，没有办法过来保推好，那 Viper 这边资源量已经快要来到了650石头，这个第一根城堡会放哪呢？要来压在这个位置吗？现在塔到这里是没有太多的兵力可以防守的，但是这个时间点没有出门，没有办法第一时间盖堡，所以应该也不是压堡策略了。好，果然是把第一根城堡补在家里。结果 Viper 这边资源分配怪怪的两只村民伐木，然后其他人采食物，然后挖金矿，然后盖堡，这个又要鬼转速地了吗？那如果是这边鬼转速地的话，待会挖石头的村民就要去伐木了，去补一些木头，待会按剧情投石机。但是这边能攻击得到这个位置吗？有点远哈，而且如果巨头单纯在外面的话，也不太好。去架在这个位置进攻进来，人家也会出兵的，城堡时代也会有骑士哦。好 ，Viper 这边直接拉了5只村民，用特殊配置盖了一根城堡在家里，然后帝王时代马上就要来了，这个一定是鬼转速地了。哇，他这边是选择了断村上帝王啊，
果然是不是正常的经济配置啊，这个相当不正常。OK， 那果然把挖石头村民拿去挖木头了，不然木头会超缺的。好，这边有个细节哦，这边把这个自动轮耕给取消掉了，所以这边可以看到很多农田枯竭的地方啊，这是为了要去省木头，待会的木头是要拿给巨型投石机使用。那如果是巨头的话，伯恩地人这边没有帝王时代，也没有火炮可以用。待会如果巨头从这边慢慢一根根木头砸过来的话，就有机会砸到城镇中心了。但是塔套这里也不是省油的灯，他应该看到这个迹象，会马上补下工程器制造所，转出投石车进行反制哦。那不管怎么说，现在 Viper 呢给塔套的压力应该是蛮大的啊。这边已经有一个城堡站飞刀女猎手，那这边飞刀女猎手呢只是做做样子，应该不是要全力量产飞刀女猎手， Viper 的资源量也不太能够支持他哦，这样子大傻逼哦，疯狂出飞刀女猎手哦。好，这边 Viper 点下了修道院，转一些僧侣防下对方的肉马打这个墙壁或是骑士，但轻骑兵来说的话还是很难招降的，毕竟轻骑兵有抗招降，所以塔套这边出轻骑兵抗招降，然后补修道院，然后赶快去捡生物。哇，这个超级速帝王很有料， Viper 一回归哦，拿出了非常多的特殊战术哦，秀给我们看啊。那这次这个战术能不能拿下比赛呢？在昨天的影片里哦 ，Viper 已经是二连败了啊，还是怎样？有点忘记了啊 ，Viper 好像不是很顺利的样子啊。所以呢，这次的 Viper 不知道能不能顺利的速速出关啊，反推回去了。好，那这边伯格地人点下了神圣思想，按了三支僧侣跟四支轻骑兵 ，Viper 这边按了巨型投石机，按了两台。好，还点下了印刷技术，难道已经有所防备？印刷技术补下，这应该是要点 lag 技术了吧？没意外的话，玛丽人也是可以用那个技术的啊，相当关键的宗教狂热，哎，不是宗教狂热，救赎思想啊！印刷技术配救赎思想啊，就可以招降敌方的投石车跟火炮，压力会稍微小了一些啊。啊好，这边用初始肉马击杀掉一只僧侣啊 ，Viper 这边也是挺注重这些细节的哈。好，这边有看到巨型投石机架了起来，在攻击牧区，赶快补工程器制造所。哎，这个城堡是补在了这个位置，那这个位置就显得没有意义了。如果补在这里的话，还可以让 Viper 去吸引到去攻击它哦。好，这边巨头直接往前架，这一台巨头出来往前，这个就去攻击前面的牧区，但是这打得有点歪，所以没有办法顺利架起来。巨型投石机的攻击射程是16点，好，这边架起来了，往前，再往前，有看到了吗？来看一下 Viper 的视野能不能够看到对方城镇中心哦。看不到城镇中心的话就无法攻击，所以这边还要再继续往前走。OK， 往前走，看到了城镇中心。塔套这边应该傻眼，哇 ，Viper 这家伙居然是打速帝啊！好，速帝的话，我就要赶快进攻了，赶快用肉马打出一个洞来。但是这个木门 ，Viper 好像没有注意到，但是城镇中心已经在修了。OK， 这边肉马已经杀进来，巨型投石机还在拆，赶快投石车，赶快按。后面罗马也没时间控，现在塔套也是心如焦粉，好紧张，好紧张。怎么办？这个要拉更多村民过来修理了。好，投石车砸了一发，但是后面有僧侣，赶快点下赎罪思想，不然没有办法招降敌方的僧侣。Viper 这边是可以无法无天的，但 Viper 早就已经点下赎罪思想，先找了一只僧侣去招降后方的投石车。投石车有看到自己的僧侣被招降掉了吗？结果投石车被招降回去，最后的城镇东西被打掉了。好，我们恭喜 Viper 拿到比赛的胜利。哇，塔套这一波打得有点被猝不及防啊！打一个非常经济爆 的打法，结果瞬间被 Viper 给秒杀了。Viper 这个一个玛丽速帝断村流，
相当特别哈。这一招也要建立在对方不会打快攻情况下。那我是觉得 Viper 要打这招应该也是预判了哦，这个塔套是打伯根地人哦，前期快攻本来就不强，而且真的打塔打快攻的话 Viper 的优势非常巨大，因为伯根地人哦通常没有办法点下太多的经济科技哦，很容易拖到中后期哦。那拖到中后期的玛丽人后期如果没有金矿的话有剽悍精神哦，所以打肉马的情况下伯根地人是蛮劣势的哦，很容易打输玛丽人，毕竟没有品种，肉马互打也容易赢，所以 Viper 应该是判断了种种的想法跟后面的这些决策 决定哦，打这个速地哦，是应该是最好的决策哦。那确实也让 Viper 抓到了这一波，直接带走了塔套。好，我们来看一下经济的部分，经济的部分是由塔套这边拿到了20000的资源胜利，哇，这个资源量赢的哦，2000哦，不是20000，这个2000资源是赢非常多的意思哦。军事呢是来到了 2.00 KD 啊，好的 KD 就是看好看的而已。好啦，那今天影片就差不多到这咯，那如果喜欢这部影片啊，请记得帮我下订阅，我们就下次再见咯，各位拜拜。